家人们给你们找到了一款比狗头还大的磨牙圈，超大的，手都抱不住了。消耗狗子精力只需要一个磨牙圈就够了，满满的肌肉裹着牛皮，简直就是狗狗拆家路上的绊脚石。有它，我看哪个小狗还拆狗，这一顿是啃不完了，下星期再接着啃吧。